拿着书走进其他小朋友，但老师用力推了一下椅子，一度被翻倒。家长看了监视器画面，真的好生气。有明显的，他一直这样掐，一直掐，一直掐，然后还把小孩子往后拉，连椅子带人这样往后拉。然后小孩那时候就已经吓到大哭了，可是老师还一直骂他，然后接着还捡起地上的餐袋，这样直接朝他的背部。他有一些明明就没做什么天理不容的事情，可是为什么需要到打的地步呢？台中幼儿园在报有老师对幼童不当对待，事发就在9月2号，家长指控老师不知为什么原因不当体罚男童，甚至在当天放学后还大方向家长当面说明，声称在白天上课的引导过程中不慎造成小朋友受伤。但男童妈妈回家发现孩子身上出现多处擦挫伤，脖颈部分更留下疑似被捏过的痕迹，于是要求园方调阅监视器画面，控诉老师多次动手还孤立男童。比如说同班同学明明就坐在地上玩啊，或者是聚在一起玩，可是他一直要我的小孩坐在椅子上。他有几次是把我的小孩带到隔壁那一间，然后把拉门关起来，然后手部有一些挥的动作。事后当天就带小朋友到医院验伤，而面对家长控诉，幼儿园负责人没有出面，仅发了文字声明强调，园方当下接获老师有不当行为，立即约谈，也确认的确有导致幼童受伤等不妥行为，已经致电向家长及幼童承认错误并致歉，也将监视器提供给教育局。全案已经进入调查程序，并要求行为人暂时停止静候调查。只不过小孩受到惊吓，已经无法挽回，家长除了要向证明老师提告，也申请在家自学，希望小朋友早日恢复平静生活。近期五年选赵建林采访报道。